彰化县政府为充实县内运动环境，增加运动人口，进而培养民众的运动习惯，择定鹿港镇文中二、文小四及文小五用地新建十座标准型篮球场，工程于102年4月竣工。26日在鹿港文中二新设完成的四面标准篮球场地举行启用典礼暨乐活杯篮球3-3斗牛赛。副县长林田富、立委王惠美、彰化县体育会总干事江新二、教育处长张基玉等人与会。球运动一直深受我们年轻朋友的喜爱，所以我们今年呢，县府自筹了经费1亿5000万，在我们彰化县县内广设篮球场，希望让更好的篮球设施能培养我们年轻朋友运动的习惯。运动啊，对身体健康非常有帮助，特别提倡正当的休闲活动啊，对整个我们年轻人的这个未来的发展也好，身体健康也好，对社会风气各方面都有很大的帮助。我们希望有这么完善的运动设施，更多的年轻朋友能够参与这样的这个活动，多多运动。我相信这对咱鹿港地区，无论讲是篮球，还是讲咱少年人的运动，一定有提升的这个作用。今仔特别阁邀请到真济这个外围来，这个好的这个球队入来，甲鹿港的这个主题切磋，相信对咱鹿港的这个篮委绝对有法度啊，更加的一个进步。谢谢彰化县政府的一个努力了哈。今天鹿港有这个比赛，我们很开心。然后觉得这个场地很好，以后可以都在这里打球。林副县长表示，102年县府自筹了1亿5000万元的经费，将在县内各乡镇广设100座的篮球场，其中在鹿港文中二、文小四及文小五用地最早新建完成了10座。希望完善更多更好的体育场地和设施，让更多的人可以来体验运动的乐趣。本次活动报名人数十分踊跃，共计273队报名。活动开幕特别邀请到台湾花式街头篮球之王小夫为场地启用典礼揭开序幕，借以带动全民运动风气，打造幸福活力的新彰化。公益频道张华允鹿港采访报道。